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梅干菜肉饼儿。250克面粉里边加2克盐，150克常温水和面，搅成面絮，揉成面团，放点新酱。现在来调个肉馅儿，肉里边放盐、胡椒粉、调和面，也可以放13香、老抽、鸡汁、蚝油、生姜、葱花、热油和香。锅里滴油，倒入梅干菜。这个梅干菜要小火炒，火大了就容易炒糊了，发苦。放点盐和香，倒入拌好的肉馅里。面垫上喷上油，面揉广，搓成长条，分成等份的剂子，用手团成圆球，分成剂子，全部搓好，喷上油，放这松弛5分钟。拿一个剂子，用手按边，淋上油手，卷起，收至边儿。一个生胚就好了啊！全部包好，撒点面婆，拿一个剂子，4段擀薄，裹上肉馅儿，跟薄包子样的手指口儿，皮儿得捏一下，上下擀开，擀快了馅儿都出来了。擀好的饼表面抹一点水，撒上芝麻，你去擀一下，芝麻擀紧实。电饼铛提前预热好，喷一层油，擀好的饼放电饼铛里，落到上丝，翻个面儿，两面落至金黄，出。看这饼，手里掉渣，看里边这个馅儿，鲜香酥脆，非常好吃。